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阅文集团联合出品，改编自起点中文网的《大奉打更人》，作者卖报小郎君，演播头头冤、大斌、丸子、小桃红等等等等等，好多主播，后期制作小太阳，欢迎您的订阅。第741集，恒远的秘密。许清安低声说道，我们都低估了怀王密探的心狠手了。一群冷血的畜生，再怎么样人命也不该如草芥，说杀就杀，而且还是个孤寡老人。我要杀光他们。李妙真从牙缝里挤出声音。我师父以前说过，不尊重生命的人，他的生命也不需要被尊重。许清安沉默片刻。其他人还好吗？后院那个孩子，老丽媛点点头，都受了些惊吓，没什么事的，睡一觉就好了。后续肯定会有悲痛和伤心，只不过从来没有人在乎这些鳏寡孤独的感受罢了。今晚我们歇在这里了，你一把年纪的，先回去休息吧。许清安把老丽媛送回屋，返回东堂。钟离和李妙真站在堂内，谁都没有说话，气氛有些死寂。现在的情况非常糟糕，彭远被怀王密探带走，注定凶多吉少。地宗至宝、地书碎片落入元景帝手中，而元景帝和地宗妖道有勾结，甚至他们可能从恒远口中撬出天地会内部成员的资料。恒远当然不会招供，但是地宗有办法让他招供，比如杀人招魂。而一旦许七安是地书碎片持有者的身份曝光，地宗到手就会反应过来，楚州出现的那位神秘强者就是许七安。元景帝八成也会猜到，桑坡底下与佛门有关的封印物就在许七安身上，刹那间压力汹涌而来。许清安抹了把脸，沉声说道，妙真，告诉他们恒远被带走了，生死未知，地书碎片也落入元景帝手中。李妙真点点头，取出地书碎片，把事情告知天地会议众人。事情果然朝着最糟糕的一面发展。楚元稹感慨传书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即使是不太聪明的丽娜也感觉到了棘手，没有人回答他。现在连恒远是死是活都不知道，而且他们的对手是皇帝。楚州屠城案那次对手也是皇帝，但是盟友有文武百官，有监正，有白鹿书院的照守，情况是不一样的。当时可以说是携大势而行，元景帝是逆大势，所以他败了。这一次只有天地会。令人沮丧的沉默中，金莲道长突然传书。贫道感应了一下，发现恒远的地书碎片就在你们附近。许清安眼睛豁得一亮。金莲道长没说你们指谁，但许清安知道是他们。对啊，我心乱了，低估了恒远大师。他既然决心用自己换养生堂人的活命，肯定不可能随身带着地书碎片。许清安连忙看向天宗圣女妙真。李妙真打开腰间香囊，释放出一道道青烟，袅袅挪挪地散开，以养生堂为核心辐射出去，寻找地书碎片。一炷香时间后，一道青烟裹着一面镜子返回，轻轻地放在桌上。青烟飘到李妙真面前，邀功似的扭了扭。明日给你双倍的阴气。李妙真做出承诺，然后打开香囊，张嘴发出无声的尖笑，额顷一道道青烟受到召唤，汹涌而回，钻入香囊。恒远把地书碎片丢在了路边的杂草丛里，距离养生堂不远。天宗圣女说着，传书告诉了其他碎片持有者。金莲道长传书。很好，诸位，贫道觉得接下来我们该好好商议了。正有此意。
一号很快回复，显然他一直在关注着事态的发展。楚元稹随后传书：三号，这件事是你发现的，具体是什么情况，是不是该告诉我们了？许七安措辞片刻，一直代笔传书。还记得恒远大师曾经闯入平远伯府杀害平远伯的事吗？当时还是我救了他。这件事发生在去年桑坡案之前，众人当然记得。袁景帝这次对付恒远与此事有关。李妙珍愕然地抬头看了许清安一眼。我从某个隐秘渠道得知一件事儿，平远伯操纵的雅子组织背后真正效忠的人是袁景帝。不可能。一号直接反驳了他的话，短短三个字，态度坚决。这我虽不喜袁景帝，但也不觉得他会是操纵雅子组织拐卖人口的幕后真凶，因为并没有必要这样。皇帝是什么人呢？整个朝廷权力巅峰的人，还有谁比他更有权力呢？没有了。监正比他强，但论权力，不得不承认，皇帝手里握着的权力是最大的。不说平民百姓，就算是王公贵族，皇帝也有主宰他们生死的权力。堂堂九五之尊，需要拐卖人口吗？我知道这很难让人置信，就好比马云要靠偷电瓶车来维持体面的生活。哼。许天安在心里吐槽，他继续传书。楚兄，你是读书人，但思维依旧不够敏锐，袁景帝这么做必然是有理由的。什么理由？这次是金莲道长率先发问，他看来也蛮好奇的。我并不知道具体内幕，但我知道雅子组织会定期送一批活人进宫，这个过程维持了多久暂时无法确认，但肯定是很多很多年。他没有停顿，继续传书。平远伯自以为握住了袁景帝的把柄，野心膨胀，想要获取更大的权力和地位，与两党合作，害死了平阳郡主。在这个案子里，袁景帝什么都知道，但他选择包庇平远伯，直到平远伯不知收敛，惹来魏渊的注意。袁景帝为了不让事情暴露，想了一个法子，他借平阳郡主案杀平远伯灭口。李妙珍猛地抬头，美眸圆睁，脸上极度震惊的表情预示着他猜到了后续。你的意思是，恒远成为了陛下手里的工具，杀了平远伯。除了丽娜，天地会成员智商在水平线之上，当然丽娜的战力也在水平线之上。南疆小霸王，力拔山兮气盖世。那么怀王密探这次针对恒远，是袁景帝为了杀人灭口？不对，如果要杀人灭口早就杀了，何必等到现在呢？不，你错了，杀人灭口也得看时机，看有没有必要。试想一下，恒远是谁？青龙寺的一个武僧罢了，他在平阳郡主案里只是一个棋子，微不足道。一个不知道内幕的棋子，有杀人灭口的必要吗？但现在袁景帝觉得有杀人灭口的必要了。没错，那是什么原因让袁景帝决定要杀人灭口呢？大家想想，恒远大师最近做了什么事儿？阻拦宫中禁军，建州守护莲子呀。天地会成员悚然一惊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在喜马拉雅搜索头陀渊讲故事，谢谢。